了很久内衣洗衣机，终于入手了这款石头他们家的洗烘拖一体机。它这款是智能的啊，特别方便，洗内裤、洗袜子、洗小件都特别省事儿，而且小件10几分钟搞定了，单独烘干也都是有的。关键它这个是有好几重除菌的，有 UVC 紫外线除菌，特别方便，还有高温煮洗，还带清洁模式，家里面的小件都可以用它清洗。这个是母婴级跟医护级的洗衣机，用起来特别方便，关键还是全自动的，放在家里面的话也特别好看。